今天买糖葫芦，告诉你们什么价格。Hello 哥，哎，来了兄弟啊，来了哥。冰糖辣条多少钱？5块钱。冰糖苹果，10块。冰糖 Q 糖，10块钱。冰糖无花果，10块。冰糖绿心果，10块。冰糖饺子呢？10块钱。冰糖麻辣爪子呢？10块。冰糖月饼，10块。冰糖黄瓜，10块。冰糖羊肉串呢？10块。冰糖方便呢？10块。冰糖猪蹄子，40。我40啊！我冰糖姜呢？20。冰糖无花果和辣椒，20。冰糖红肠呢？20。冰糖面包，20。冰糖棉花糖，对啊，棉花糖10块钱。那冰糖葫芦多少钱啊？大的10块，小的5块。哦，这是大的。对，这是小的。对对对。好嘞。我天，真神奇啊。